世界真精彩，赶快看一看！大家好，欢迎来到7月13日的开路者快看新闻。首先是来自美洲的消息，自上周三海地总统遇刺以来，现在海地官方表示已经抓到主谋，是一名海地裔的美籍人士。据称，这名主谋的身份不只是医生，还很可能是牧师。纽约州连日暴雨，最近给附近新泽西州的海滩上面带来了数百只注射针管。最近，海地警方又逮捕了一名海地裔的美国医生兼牧师，并称他为海地总统遇刺身亡案的主谋。海地警方声称，现年62岁的佛罗里达州居民萨农，本月7日，他聘请了一家总部位于迈阿密的保全公司，而该公司又聘请了一个主要由哥伦比亚退役士兵组成的团队来执行此次刺杀行动。萨农在社交媒体上称自己是一位医生和基督教牧长。据称，萨农曾就读于密苏里州浸信会神学院。在海地2010年遭遇严重震灾之后，萨农在 YouTube 上发表了几段视频，批评海地政府的领导腐败。 Where is the leadership of Haiti? Nowhere to be found. You know why? Because they're corrupt. 一位海地大学教授称，萨农曾说他是上帝派来的，以取代海地总统摩伊士。然而，怀疑者认为，根据萨农的财务调查，他已经长久破产，并且没有名气，如何能出资号召如此多人的行刺行动，实在难以解释。自海地总统摩伊士身亡后，当地局势越发混乱。暂代总统职务的总理乔塞德提出向美国请求出兵海地以维持稳定，美国并未答应。白宫昨日则表示，司法部、国土安全局、国务院和国家安全委员会的代表与海地政府官员和警察会面，以便鼓励开放和建设性的对话，以达成政治协议，使该国能够举行自由和公平的选举。纽约地区近期连日因暴雨而各地淹水，并由纽约市的下水道冲出数百支注射针管，经由地下管道被排入海中。现在这些针管被美国海滩巡逻人员在纽约附近新泽西州的泽西海滩发现，巡逻人员随即警告海滩游客下水时要小心水中的针管。根据以往调查，下水道中的针头大部分来自吸毒者随手乱扔，或是糖尿病患者家中将用过的针头直接冲入下水马桶。而近期由于高温天气，纽约州许多家长带孩子前往海滩游玩，为了避免有人被针头扎伤，海滩管理人员不得不关闭部分海滩，以阻止这些游客进入。管理人员表示，由于还不清楚到底有多少注射针管被冲上海滩，巡逻人员只能维持在附近搜索，而海滩预计将持续关闭1周。昨日，中国江苏省苏州一家酒店突然发生倒塌，至今救援人员已经从现场救出14名被困人员，仍有9名人员在搜救中。倒塌原因已经得到了初步认定。日前，日本静冈县因为连日暴雨爆发泥石流，目前已知至少造成11人死亡。而现在最近的报告显示，这很可能是一场人祸，而非天灾。当地时间昨日下午3点半左右，江苏省苏州市吴江区的4季开元酒店突然发生坍塌，当地消防救援队伍立刻派多支救援队赶赴现场抢救。根据江苏吴江塌楼事故现场救援指挥部最新消息，初步认定这起事故是因为产权方私自对房屋结构进行改造，造成房屋部分坍塌。我是下午2点半退的房间，然后应该走了没一会儿吧，他那边就发生那个事情了。没房间了嘛，就住在3楼，就明显听到他有那个敲墙的那个声音嘛，地下室在装修嘛。截至目前为止，这起塌楼事故造成23人被困，已救出被困人员14人，仍有9名人员在搜救中。而已救出的被困人员中，1人因为未受伤已回家休息，还有5人生命体征平稳，另外有8人遇难。这起事故更详细的具体原因仍在调查中。苏州市在今天已经紧急召开全市建筑安全管理工作会议，决议立刻展开全市既有建筑的安全调查。本月3日，日本静冈县热海市伊豆山爆发大规模泥石流的严重灾情，截至目前已造成11人死亡，17人失踪。现在静冈县官员公布灾祸起因调查，发现这起并非天然灾害，而是一场人祸。灾害发生的原因是由于非法人工填土，由于连日降雨，山坡上原有的大量非法人工填土持续积水，然后水从填土底部喷出，造成一部分填土崩坏，最后整个填土塌陷下滑。根据最新统计，此次大规模泥石流共造成131栋房屋受灾，521名住户人员正在紧急避难。
根据静冈县报道，自15年前起，事发源头地附近就被用来开发，准备打造成一块住宅基地，因此伐木填土。此次泥石流发生后，专家估算，其中1半以上的泥石流是来自非法人工填土。由于这种填土情况在日本其他地区也出现，专家呼吁各地方政府应该更注意这方面的风险。位于加州洛杉矶的牧者关怀中心是一处专门服侍牧者及其家属的机构。本月将为师母们举办云端团契交流茶会，主题是金鱼缸里也自在。活动时间在美西时间本月24日周六下午1点半到3点半，地点在 Zoom。有意参加者请使用海报上的报名链接，前20名报名还将有精美礼品。这就是今天的开路者快看新闻，感谢您的收看，请记得点赞、关注和转发哦。我们明天再见。